他不喜欢你。 叶淼，他是叶淼叶里学长的弟弟。哦，哦，这样啊，啊，难怪长得这么帅啊，缘分呢，缘分。<笑> 来啦，这满谁啊？你穿的是啥呀？你穿的，你穿的这是……不许笑，听到没？不许笑。 你来干嘛呀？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我来跟我。你到底来干嘛？我来就是想跟你说，我。你们俩都认识了，我就不互相介绍了。 这是当初养你那个。哎，站住！站住！